自從11年前蝙蝠俠阿卡姆骑士之後，蝙蝠俠的粉絲可謂是再也沒有吃到過一口好的。無論是沒有蝙蝠俠的半成品哥譚騎士，還是做成服務型遊戲直接毀掉阿卡姆這塊金字招牌的自殺小隊，可以說全部都是垃圾。然而我是真的沒有想到啊，一款樂高的蝙蝠俠遊戲竟然帶給了我阿卡姆系列那種久違的感覺。周六正式發售之後，我更是在直播的時候一口氣玩了10個小時，創下了我單場直播的最長記錄，在 Steam 上也是拿到了发售級好評如潮的成就，可以說是相当爆炸了。先說結論啊，樂高蝙蝠俠黑暗之遺是一款制作精良、手感優秀，且在某些方面甚至超越阿卡姆正傳的遊戏。游戲中存在大量的彩蛋和致敬，我不知道是不是我的粉絲滤鏡啊，目前在我看来这个游戲只有一個缺點，那就是太貴了。如果你是蝙蝠俠的粉絲，買了之後你絕對不會後悔，但是如果你不是，那我建議你還是等打折吧，因為樂高遊戲的打折力度一向非常的大。那麼這部蝙蝠俠究竟是怎麼個好玩法呢？今天我們就來聊聊這部作品。大家好，我是老九。我相信很多人一聽到這是一款樂高遊戲啊，第一反應肯定是這不就是小孩子玩的東西嗎？但是我可以很負責任的告訴你，黑暗騎士之遺的劇情野心遠比你想象的要大得多。TT Games 這次的目標啊，用一句話來概括，就是要做一部蝙蝠俠的終極故事。它不是改編自某一部電影，也不局限於某一部漫畫，而是把幾十年來蝙蝠俠歷史上最經典的時刻，從電影、電視劇、漫畫、遊戲裡面抽離出來，全部打碎，重新融合成一條完整的主線敘事。遊戲的劇情是從蝙蝠俠的起源故事開始講起的，你會作為小孩的布魯斯掉進蝙蝠洞，經歷父母被殺，然後在影子聯盟接受訓練。值得注意的是啊，遊戲中在你正式成為蝙蝠俠之前的劇情大概有1個多小時，但他很巧妙的把布魯斯韋恩在影子聯盟接受訓練的故事做成了教程，可以說是既符合故事的設定，又符合遊戲自己的節奏。最後他和塔尼亞一起打敗雷小谷，我們便來到了哥譚市。後面隨着劇情的推進，遊戲會分章節展開，每個章節會聚焦一個主要的反派，而每一段的處理方式基本上就是把該反派在歷史上最經典的橋段全部撈出來，混在一起重新煮一遍。如果說你跟我一樣是蝙蝠俠的粉絲，你絕對會直呼過癮，甚至至少會會心一笑。以小丑的劇情為例，遊戲裡的小丑不是某一個版本的小丑，而是所有小丑。什麼意思呢？就是你能在遊戲裡看到1989年 Jack Nicholson 版的那種浮誇的風格，也能看到諾蘭版黑暗騎士裡希斯萊傑的審訊市民場面，你甚至在裡面還能看到阿卡姆瘋人院的開場劇情。單就小丑這一個角色，他把各個時期的小丑全部融合在了同一段劇情裡，中間還穿插着樂高特有的無厘頭笑點，非常的有意思。我放在視頻開頭的那段炸醫院的場景啊，就是眾多遊戲中小丑的名場面之一。印象中啊，遊戲中第一個讓我真正起雞皮疙瘩的電影名場面是蝙蝠俠駕駛蝙蝠車穿越熊熊燃燒的火焰，在夜色裡全速追逐企鵝人的那個橋段。畫面一出來啊，我當時直接就驚呼了，我靠！樂高的積木質感配上這個構圖裡的鏡頭語言啊，違和感幾乎為零，甚至有一種莫名其妙的史詩感。這一段明顯就是在致敬2022年羅伯特·帕丁森的新蝙蝠俠裡面的經典追車場景。原版那場戲本來就是近幾年超英電影裡面最燃的動作場面之一，沒想到用樂高重現出來啊，感覺竟然一點都沒有打折扣。又或者是後來摩根·弗里曼造型的盧修斯·福克斯的出現，也是讓人非常驚喜，而且聲音也很像弗里曼。後來我查了一下，配音的演員雖然不是摩根·弗里曼，但配的真的很像，可以說是非常用心了。劇情上呢，也是他給布魯斯提供了滑翔翼的劇情，和俠影之謎一模一樣。以上的這種劇情設計啊，其實有一個非常貼切的形容詞，很多外國評測者把它叫做蝙蝠俠精華合集。這個說法我完全同意，你可以把這款遊戲理解成一張蝙蝠俠主題的精選專輯，裡面的每一首歌啊你都聽過，但是重新混音之後，配上樂高的畫風，竟然產生了一種奇妙的化學反應。當然啊，這種把各種故事串在一起的結構也不是沒有代價的，因為它本質上就是把不同的故事片段拼湊在了一起，主線節奏不可避免的會有一些碎片化，部分章節的過渡啊可能會讓你感覺有點跳躍。如果你是那種很在意敘事連貫性的玩家的話，可能會需要花一點時間去適應這個節奏。聊完劇情啊，我們來說說這個遊戲的玩法。遊戲是開放世界的玩法，而每一個任務都發生在不同的地點，這一點和阿卡姆系列幾乎是一模一樣的。除了這一點，這個遊戲還有另外一個和阿卡姆一模一樣的設計，那就是它的戰鬥系統。老實說啊，我第一次上手這個遊戲的戰鬥系統的時候，我有一種非常強烈的即視感。這個節奏，這個打擊感，這套連招反制的邏輯啊，跟阿卡姆系列完全就是一個模子刻出來的。就比如說自由流動的蝙蝠俠日字衝拳啊，閃避反擊
機、觸覺全都在，而且手感非常的扎實，完全不像是一款樂高游戏该有的水准。根据报道，这款游戏在開發的過程中，戰鬥系統是由 Rocksteady 的開發人員所指導的，這讓阿卡姆系列的那套戰鬥系統完美的被複刻了進來。它的飛行系統呢，也有一個讓我比較意外的改動。在阿卡姆系列裡呢，如果你要在滑翔的途中加速，你必須先俯衝積累動能，然後再往上飛，往上升。但是在這座樂高蝙蝠俠裡面，如果你飛行的時候想要加速，只要按下左搖桿就可以了。我個人感覺是更直覺、更流暢了，不再需要那個俯衝的前搖，整體的移動體驗也變得順滑了很多。然後阿卡姆系列的潛行模式啊，是出了名的複雜，各種環境機關、通風管道什麼的，上手的門檻其實不低。但是在你精通之後，每場戰鬥之後的成就感，它也是真實的。這一座樂高蝙蝠俠的潛行要素相比之下，確實沒有那麼複雜。選項和深度都做了一定程度的精簡，但是我個人的感受卻是它的這種精簡換來了另外一種東西，那就是流暢，節奏更快更連貫，一直不停的 take down 敵人的那種感覺啊，有一種我說不出來的那種快感。虽然說跟以前比，它的深度確實降低了，確實簡化了，但是又是非常流暢非常爽的，從一個制高點撲下去，消滅消失再轉移，整個過程銜接的非常順滑，有一種行雲流水的感覺。遊戲在戰鬥和潛行之外還有一套升級系統，而且做的比我想象中的要更有深度。你每次完成任務，它都會給你一個技能點，這個技能點呢可以用來升級蝙蝠俠的一些技能。然後除了這個完成任務給的技能點，你在任務途中探索的時候，如果你願意去走走岔路，你就經常會在一些意想不到的角落發現一些寶箱。這個寶箱打開之後呢，會得到一種叫做維恩科技點的東西。這個東西呢可以讓你在工作台用來解鎖和強化蝙蝠俠以及同伴的各種裝備的升級。任務途中其他在岔路裡的解謎，如果你解開了，還能拿到這種紅色的樂高方塊。這個東西呢則可以解鎖不同戰衣的不同配色，而且在關卡的不同位置啊，只要你留心觀察，還有那種5個一組的戰利品，你全部找到並且打碎之後，你就可以解鎖這個戰利品，然後就可以在蝙蝠洞裡面把它建造出來了。說到蝙蝠洞啊，我就不得不提這個遊戲有幾個地方真的是把阿卡姆的正傳都已經給比下去了。這一座樂高蝙蝠俠裡面的這個蝙蝠洞啊，絕對是有史以來遊戲裡做的最好的蝙蝠洞，沒有之一，完完全全的 No.1。阿卡姆系列的蝙蝠洞當然也很經典，但說實話，那個蝙蝠洞本質上是一個功能性的场所，就是一個換装備升級、聽阿福嘮叨的地方。氛圍有了，但是細節其實有限。而這一座的蝙蝠洞完全不一樣，它是真的做出來了一個值得你停下來慢慢欣賞的空間。整體給我一種非常精緻的秘密基地的感覺，就像是一個豪華版的樂高 set。你可以用金幣解锁在蝙蝠洞拓展各種不同的功能區域，在裡面搭建各種彩蛋景觀。一進能放載具的那個區域啊，根本就是震撼。當你解鎖了各種各樣的蝙蝠車、摩托車之後，燈光一打下來，我靠，質感直接拉滿。往裡走啊，裡面還有一個更誇張的區域，就是蝙蝠俠的那個衣櫃。這個戰衣展示櫃啊，是沿着牆壁排開，從早期戰衣到各個時代的經典造型一字陳列，每一套你都能叫得出它的名字。我第一次走進去的時候啊，腦子裡的第一個念頭就是，這不就是鋼鐵俠的戰衣展示櫃嗎？它和鋼鐵俠裡托尼·史塔克地下室的展示牆如出一轍，但偏偏又融合了自己蝙蝠俠遊戲的風格，可以說是一個非常完美的借鉴。而且這裡不僅僅有蝙蝠俠的戰衣啊，還有貓女、羅賓，甚至戈登警長的不同服裝，他們分別來自各個時代、各個漫畫、各個遊戲、各個電影，你能想象的它全都有。跟服裝一樣，這些其他的角色也有自己的載具，會被放在蝙蝠洞裡面。實話實說啊，我光是在這個蝙蝠洞裡面轉悠就花了不少時間，純粹就是在欣賞，什麼都沒幹，可以說是沉浸感拉滿。然後蝙蝠洞和哥譚市的市區還有這種商店，會隨機刷新各種事物和不同時期的蝙蝠戰衣以及其他角色的戰衣，而購買這些東西所需要用的貨幣就是樂高遊戲的老傳統，就是樂高的那個金幣。所以這裡我要特別提醒各位啊，在遊戲裡如果你看到任何樂高堆疊的物品，千萬不要手軟，你需要讓布魯斯·韋恩化身成為布魯斯·班納，路邊的垃圾桶、花壇、場景裡一切能砸的物品全部都給砸碎，因為金幣就藏在這些地方。如果你前期養成了隨手收集的習慣，後期買東西的時候就會順暢很多。遊戲的後期，如果你想把商店裡的戰衣和服飾全部收入囊中的話，需要的金幣數量是相當可觀的。這也是這款遊戲在主線之外給你提供的一條長線收集的目標，幹起來很上癮。另外一個我覺得它比阿卡姆系列做得好的地方就是哥譚市本身。阿卡姆系列的哥譚一直有一個老毛病，那就是街上除了罪犯幾乎看不到任何活人，但是這次的哥譚終於有了人味，市民在街上走动，整個城市給我的感覺是活的，
這對沉浸感的提升是肉眼可見的。游戲的規模說實話也比我預期的要大，整個城市被连接的橋梁分成了幾個区域，探索度也相当夠用。地图上散落着大量的谜題收集物和隱藏事件，某些角落還藏着明顯專門給老粉準備的彩蛋。老傳統謎語人也健在，雖然說在數量上比不上阿卡姆系列，但是這次不止謎語人。然後再來說說這個合作模式啊，樂高遊戲的双人分屏本地合作是这个系列的老傳統了，這一作自然也保留了這個功能。我個人這次只玩了單人，但是光是想象一下雙人遊玩的這個畫面就感覺很美好了。兩個人坐在沙發上啊，一個人玩蝙蝠俠，一個人玩貓女，在樂高搭建的歌壇室裡橫衝直撞，打架的時候手忙腳亂，解謎的時候互相甩鍋，一定非常有意思。但是如果你只有一個人，單人遊玩也是完全沒有問題的，角色之間的切換很快，很絲滑。關於優化呢，這個遊戲在剛出的時候配置清單有些讓人摸不着頭腦，我本人因為是5090，所以我的意見沒啥參考價值，但是我看了一圈網上3060的實際視頻，1080p 基本上沒啥問題，4K 的話可能有些吃力， Steam Deck 的話可能需要打開小黃鴨，所以如果你決定入手 PC 版，最好根據自己的配置還是先研究一下。最後說一嘴直播的時候一位觀眾提出的疑問啊，那就是這套彩虹蝙蝠俠的衣服是不是代表這個遊戲被 DEI 給入侵了？其實這套衣服的說明已經寫得很清楚了，它是1957年偵探漫畫第241期裡的蝙蝠俠造型，所以各位大可放心，沒有任何覺醒滲透。而且我在遊戲裡啊，可以直接把貓女或者是蝙蝠女用這個鈎鎖直接拉到面前，像這樣拽着領子提起來。這種遊戲中的行為啊，那些搞政治正確的神人肯定是看不下去的。所以據此判斷，這個遊戲應該不存在覺醒的滲透。Alright， 總結一下啊，樂高蝙蝠俠黑暗騎士之遺是一款會讓我忘記時間的遊戲。從戰鬥手感到蝙蝠洞設計，從哥譚市的煙火氣到那些讓我起雞皮疙瘩的致敬場面，它的每一個細節的背後都讓我感受到了制作組對於蝙蝠俠這個 IP 發自內心的熱愛。所以我最終的購買建議啊非常簡單，如果你是老爺的粉絲，又能接受樂高式的無厘頭幽默，不要猶豫，現在就去買。但是如果你不是蝙蝠俠的粉絲，但是對這類遊戲感興趣的話，你應該等它打折，因為它的售價確實非常的貴。不過樂高遊戲的折扣向來很猛，耐心等一等不會吃虧。如果你兩個都不是還能看到這裡的話，那你一定是我的老粉，記得點個讚再走。OK， 今天就先到這裡，我是老九，我們下期節目見 ，peace。這特好 I don't give a damn。我天，我覺得我是幫你省了100萬，天哪，特好特好，你看你自己看。